山峰很漂亮啊！现在拿着无人机飞过去看一下，我们能看到啊，就是后面那里。以前我到这边也航拍过一次，那次是用大疆的金陵3S1航拍的，2年了。就是保养车顺便路过这里，所以拿这个无人机，这个是新的无人机，画质好一点，再航拍一次。